大家好，我叫殷梦洁，我今天来到非你莫属的平台是想应聘一份电商运营总监的工作。我有9年的相关经验，管理经验。我眼睛看着前方，你是应聘电商总监的人。OK，有点气势。我有点紧张。我刚刚说到哪里了？你重来一遍没关系，重来一遍没关系啊。就是主要是紧张嘛，就有一点点羞涩。行，放松一点。你是应聘电商总监的人。手可以随意一点，放在前面。好的，好的。放在肚脐眼儿，两个手抱在那儿，哎，就可以了啊。哎，佟老师，这个我得说一下，就是我们公司也是做新媒体运营特别强的，然后文字功底啊、逗笑能力特别强的，但是他在这个舞台的能力特别差，可能是经常面对电脑不见人。对对对，对不对？对。你学计算机专业最擅长的是什么呀？就是硬件软件都特别擅长，就是说不要说特别擅长，就精通，不要是说也别说精通。后来怎么都干成了服装了呢？你学计算机的，就是说我当时的时候，计算机没有找到工作的话，我当时本来想去学美发的，但是我家里人很反对。美发，美发，对。哎呀，这学计算机的真是天有绝人之路啊！这是啊。对，但是我很庆幸我听了我家里的人决定，因为我堂叔的话，他是做这一行的，我学的东西一直没有忘记，包括我结合我计算机的能力，去到那个服装板房里面去做那个样板师，要做板是吧？对对对。那你就要做学徒喽。学徒对，板房就要有师傅喽。对，他对我特别好，就好的是我帮他洗袜子、洗内裤啊，什么都洗。就嘴甜嘛，手勤嘛。我就是说勤能补拙嘛。人生当中的话是只会遇到很多一些帮助你的人。说你要不要跟他说两句？好的好的，就是我刚刚就是酝酿一下情绪嘛。好。没有。很感谢师傅，因为在人生当中会遇到很多一些贵人会帮助你，他会让你走很多弯路，所以的话我。他会让你走很多弯路，让你少走弯路，因为他的确让你走了弯路，他让你洗内裤、洗袜子，啊，就是，我很庆幸有那一段学徒的生涯，因为他对我今后的现在的工作是很有影响的，因为他就是说，我们不要把平时的一件小事情看作无所谓。但是你只要是在每一件事情都认真去对待去做好的情况下的话，我们在后面的时候会把你一生所学的积累在一起，然后你做什么项目、做什么创业的时候的话都会用到它。真的很感谢，从内心的那种感谢。你都不叫一句师父、啊、我刚刚叫了。很抱歉，因为我不太善于表达，但是我是一个就是外冷内热的人。学徒的事情呢、啊，也是人生的一种阅历吧。你们那儿学徒只有男生吗？有女生啊。还有女生。对。学徒之间会谈恋爱吗？肯定会啊。你谈了吗？谈了。我的性格比较活泼嘛，然后的话有。你不是外冷吗？怎么活泼呢？但是环境改变了嘛。哦，环境还改变了你啊。对，原来我是很外向的，就是受过一些打击嘛。受过了啥打击？我先把这件事情说完嘛。哦，好。那是我的话，我们就是说有那个俗称四大小千望，就是说我们四个男生唱歌的话都还是蛮好听的。你？啊，对。你？对。来一段。来一段是吧？要有台风。嗯，好的。眼睛平视前方。好的好的。手要有拿着天王的范儿。好，来。你会不会忽然的出现在街角的咖啡店？我会带着笑脸挥手寒暄和你。坐着袅袅前，我多么希望见你一面。好，只是说，好，
好了，好好好好好了，好，别再见了，别再见了，好，那谢谢。接下来说到哪儿了？打击的那件事是吧？啊，对、啊，那是我们工厂的厂花，当时很多人追他，然后呢，我跑到车间里面去大声说：“这个女孩子以后就是我的了，你们都不要追啊！”然后呢，人家凭什么？然后我们四个兄弟就跑过来，凭我们是一帮的。然后我约他去公园玩，他不出去的话，我就比较大胆，然后我就把他从宿舍里面一把就抓出来，就带着他就出去玩去了。怎么受打击了呢？打击呢，就是三个多月以后，谈了三个多月以后，他就跟我说分手了，因为他和我们的一个车间组长两个人在一起了，就败给现实了嘛。啊，现在还没结婚，也没谈。嗯，对。我觉得你的性格挺忠厚的，你被坑过吗？坑的次数太多了。你被坑过什么呀？比老板坑啊，比那个女孩子坑啊，太多了，我的好像我的人生就是一个血泪史。说一件最不堪回首被坑的历史。那是在广东吧，然后认识了一个女孩子，她是做护士的嘛，反正就是两个人在一起的话差不多10多个月的话，反正就是我的积蓄和我7张信用卡张张的刷爆了，然后的话就花了你多少钱？最少有50多万吧。疯了。那有的时候男人喜欢一件事情的时候就跟买东西一样，或者是喜欢一个女孩子。不，你人家是喜欢你的人还是喜欢花你的钱，你搞不清楚啊。后面发现了吗？50多万以后才发现了。没有钱了吗？你肯定你没有办法去支撑这段爱情。那怎么还钱呢？当时我就去找工作啊。哎，你这样找工作又被坑了。不，你老被坑，我们怎么敢把电商总监的位置给你啊？因为我待人真诚啊，我做事认真啊。但你老被坑呢？那我的人生格言是吃亏是福啊。你说吃亏是福，你吃了这么多亏给你带来什么福了？给你带来幸运了吗？给我的福就是说我现在的识人是祸，现在不会被坑了啊。会有自己的一个判断啊。对，哎，你的梦想是什么？我的梦想就是说，我在我45岁的话，我可以很潇洒的退休，然后我可以就是财富自由。我的财富自由不是那相当方面很大的啊。有多少存款呢？1000万。现在有多少钱？100多吧。可以啊。哎，你最近干什么了？去到一家公司是朋友推荐的，然后去那里去做运营总监，然后当时的话在那里工作了3个月零十几天吧，帮他做了1700万的产值。这个是怎么做到的？产品是什么？产品啊，产品就是牛仔裤啊，差不多反正就是每千都会卖到5000多条裤子啊，就是这样。就是别人也都在引流啊，那为什么你能够拿得到这个流量呢？因为我视觉啊，做电商总监的首先就是视觉啊，然后我们去韩国去取景拍摄的，然后是花了20000多块钱啊，就是有付出就有收获。当他讲到专业的时候，就发现他是两眼开始冒光了，而且特别的自信。你要多少钱一个月？底薪的话是20000加7成，看7成的比例。对，你大概需要比例多少？我一般的话，如果是综合上的年薪的话，应该是不低于60万。那你能承诺大概一年的销量流水多少？一般的我人家拿60万的话，大概可以你做到1200万的业绩吧。像电商现在都是微利时代了，你基本上完成1200万的业绩，大概毛利率在10%左右，也就100多万的利润，你就拿走60万，那是你让老板喝西北风去啊？对，那你敢不敢这样呢？就是说，不管利润多少，你的底薪完了以后呢，就只拿利润的20%-25%。我要是拿纯利的话，我一般要拿40%。你也太过分了吧！如果亏损了，你承担40%吗？但是我做事情有计划，不会亏损的。所以你不敢吗？就是你盈利了，你要拿走将近一半，对吧？还加你的底薪，然后亏损了呢，你根本不管。不是，你刚刚所理解错我的意思的。我在自己做第一柜的时候，我已经预判公司是在盈利了，而且我去这家企业的话是成功的企业，我不去。电商部分已经很成熟的你不去？我不去，有问题的我去最好。那哪一家是你瞄准了，你觉得你要去的，符合你条件的？法国梦泉了。哎，
为什么？你法国梦泉电商有什么问题？我又说了不好意思啊。没关系啊，你说我特别想快人快语，我特想听。包括你的店面啊、装修啊，还有你的销量，还有一些你所有的一些动态评分啊，我觉得你的运营真的很差劲。很差劲。说点具体的。好，说点具体的，就是你那个店铺的销量的话，只要两个人就能搞定。本期视频到此结束，喜欢的朋友记得点赞关注，后续有更多精彩内容等待着您。这里是爆笑综艺场，咱们下期再见。